请敲气，让我试试你的敲。有两下子。你是剑神，你是敲圣。吸星大法。杀神一刀斩，为了一包辣条，你竟然用这么阴毒的武功！哼，夺辣条之仇，不共戴天！三方归元气！好强的内力！还我降龙十八掌秘籍，那就要看你的本事了。呀！没有音响，你是打不败我的。别以为我真治不了你。Music。等一下，我用辣条给你换行吗？那可太行了，我这还有一本秘籍，再换一包吧。寻龙分金看缠山，一重缠。交出屠龙宝锹，我以魔宗宗主的身份承诺。奖励你半包辣条，半包还是留给你自己吃吧。全民神掌，九阳神功，聪明，你怎么往后面拍？乾坤大挪移！你跑这么高干嘛？快点，快下来！一会儿我把你打下来了。下去吧你！
掉下去了吧？拿命来！啊！设计非常银杏。你把我的绝世好桥打不亮了，我要你赔！这是敲八，正是，这就是圣灵敲法，敲八。呀！风归元气！啊！哼，不堪一击。哼，这是你自找的。你真以为能杀得了我吗？哼，我还有至高一敲，万敲归宗，我看你还怎么躲！万敲归宗！呀！胡辣条！